原标题，关注快看，这就是防空兵定级考核。文王彭超图张俊浩。最近有关定级的文章，是不是覆盖你的朋友圈什么单位了？机关了？军官了？基层单位了？那你有没有看过防空兵的专业定级考核？下面来看一波现场图，带你看看防空兵的定级考核分为小动员、机器考核、热情。开训以来，第73集团军某防空旅按照军事训练大纲紧贴实战化标准，扭住关键发力，将军事训练放在第一位，区分专业和体能，每人每周必须有成绩分阶段组织普考中高级士官和班长骨干单独评测，按成绩排名分批次组织强化训练，有效提高了各级指挥员的素质能力理论考核。防空兵作为专业性兵种，必须会熟练操作相关武器装备，掌握维护保养方法，各种防空武器的参数配置必须要熟于新圈城路向流地。衣食图用途是军事地形学中重要内容之一，无论是干部还是普通战士都要掌握这一科。目在陌生地域遂行战斗任务，必须利用地形条件进行情况判断，确立目标点的地理坐标调制火力，要图拟定战斗计划，定错一个目标点就有可能忘筛考此乃二是图用途考核。观测器材使用考核点，考官明确观察世界和防卫物。二俗话说，知己知彼，百战百胜。面对未知的战场环境和敌方的装备火力，必须使用望远镜这个千里眼，借助它发现敌方目标，这个时候可千万别手抖。通信装备操作考核点，三单兵守时点，拍可视班内扬声器视定参数正确后，即可进行通联。最关键的是不怕被敌人窃听哦。快速组装射身，观察报之语只是目标考核点，间隔一米，整整齐齐。四防空兵必须熟知，空情一旦敌机来袭，要立刻反应观察报之，并指示目标。三二一，起飞。这个距离够远吗？一段操作猛如虎，一看秒数25。无武器装备的基本操作是最基础的开箱、检查装备情况、组装武器系统、准备作战一套，操作行云流水不到位。可是要扣分的巨桶背桶更难操作，时间紧，标准高。注意事项多，为了评级不允许失误考核开始肾上腺素喷发，巨桶要求更高。快速转入作战状态，六班组协同的考核内容非常全面，战斗前准备需要逐步射手相互配合，在最短时间内完成开箱的基本操作，射击前准备就像火箭点火前的准备工作，听令而动，全部准备完成才能展开射击程序，紧张而又有序。过程中有磕碰直接不及格，七战斗时事都搞完，那就要来跟踪，瞄准了两秒内稳定截获目标，你能行吗？考官明确要求。跟追小光源，班组的默契配合，单兵系统。此次定级考评公正严格，按照要求组织实施检验部队训练质效和水平，激发各级官兵训练热情，为提高生战能力不断努力，防空兵加油。主编陆雄飞，编辑张伟、林立、许丹特，约编辑德格刊期1131期。